社群的朋友分手了，要去引导的。哎呦，我是大二，我们一定面临过一个问题，朋友找你哭诉他的另一半，这时身为朋友的我们不忍心看到他被这样子对待，于是给了他很多建议，甚至替他做决定。朋友们住手，或许我们认为给了一个明确的方向，或是你认为正确的真理，但回归到那位朋友身上，他真的想要那样吗？还是他的想要是我们的认为？好复杂，还是我们认为他想要，而你的真理套用在他的身上真的就是那样吗？对他来讲，不照你的想法那么做，或者是那么想，就是不对的吗？或是说，你是在避免你的朋友走上一个冤枉路，还是你只是间接的让他去帮你探你没走过的路？每个人都有自己对生活或爱情的一套解读或价值观。即便你觉得眼前那个人正在走你走过的路，但那条路不可能一模一样吧？你可以向你的朋友分享你的经历或故事，让他自己去做一个选择。因为是他自己做的选择，所以他才没有理由去怨任何人。通常在感情受伤的人会不断的询问相关问题，找一个答案。他是不是不爱我的？他是不是有别人了？我该怎么办？我要这样做吗？不能没有他，好像其实可以没有。不行，真的不能没有。但朋友们，最后做决定的还是他本人啊。甚至往往他最后做的决定，跟我们讲了老半天一整个晚上的那些道理跟想法都背道而驰。而且假若你做出了一个意见，他真的照做了，但结果却不是你想的那样，甚至更糟，那反而会给自己背上一个罪恶感，到头来叹气的人只会变多。在此分享一个我的心得，伟大的思想家苏格拉底在上课的时候，是透过不断的提问，让学生自我探索出属于自己的答案，因为别人给的不是智慧，自己挖的才是。人在感情上迷惘的时候会去找朋友倾诉，而身为朋友的我们只会听到他的抱怨。他最近连早安跟晚安都不会传，他连到家都不会跟我说，而且他最近跟学妹走很近，但是你不会听到他说另一半哪里好，不然就会变成炫耀。而我们在只听人家一个角度的阐述后就劝分手，那也是不够客观。其实说不定你眼前这个朋友正在享受这个过程。 Are you sure about that? 屁啦，他都哭得死去活来了，哪里享受啊。我知道这听起来很变态，但相信我，有人真的是在享受。因为爱情的平淡不够真实，所以这些难忘的痛才够刻骨的去提醒他爱存在。我们永远无法精准的去猜透别人的想法，那不如别猜了，提出问题就好了。比方你喜欢他哪里，他给了你什么，这是不是你要的？这些看似不着边际的问题，其实才有足够的思考空间，否则可能会发生一个你讲了一整晚一连串的思想，结果完全荒废的状况。我讲太久了，好，要下个总结，要不然影片太长。让你的朋友自己去做决定，无论结果如何，这都是他的人生功课，这样才会成长嘛。除非他准备去烧别人家或者是做傻事，哦，那就可以阻止了。记住两个原则：一，别犯法；二，享受它。在不抵触法律的状况下，感情的酸甜苦辣都是值得体会的。因为爱情不只是拿来享受它的甜美，更重要的是这段关系里面你学到了什么，为什么事情哭过，为什么事情笑过，这样一段爱情对你的人生来说才是有意义的嘛。我是达尔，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可以在底下留言，记得帮我按赞或是订阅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